杂谈随想，可怕的毒誓，作者云松。古人一向对誓言都非常重视，中国传统文化中向来就有一诺千金，君子一言驷马难追之说，答应了的事就要兑现，甚至不惜用生命来实践自己的诺言。言而无信就不道德，非君子所为，也为世人所不耻。西方文化中，耶稣也反复地告诫信徒们说，不要轻易地对人起誓。可见誓言不是个小事，古人淳朴善良，对人承诺也是真诚的，肯定要去兑现，即使力有不逮，也会向人家坦诚说明。古人相信三尺头上有神灵，神目如电，一做出承诺，神就会记录在案，如不兑现就欠了人家的债，永远都要还的。确实是这样，可能每个人都有这种感觉，当答应了别人什么事而没有办到，内心都会感到不安，好像欠了人家似的。那不仅仅是一个道德上的负疚感，确实有一种业债上的因缘关系在无形中发生着作用。所以古人承诺时都是非常郑重的，要对天盟誓，天作见证。一旦对天盟誓，人们都会相信他的话，如果是谎言，也一定会受到报应和惩罚。当今中国大陆道德沦丧，古风无存，共产邪灵鼓吹无神论，彻底破坏了中华民族悠久的文化传统，破坏了中华民族的道德基石。人们不再相信神，也没有人把诺言当回事，所以中国人撒谎成性，张嘴就是谎言。为了让别人相信他的谎言，他不惜赌咒发誓，天打雷劈，全家死绝，这样的毒誓他都敢信口而说。我见过一个人欠了人家几百元钱，人家多次找他讨要，他明明有钱却不想还，赌咒发誓说没钱，说如是骗了人，全家死绝。我看见真难受，明明是谎言，他说的跟真事一样，为了区区几百元钱，他赌上了全家人的命。他不知道这样做会给他自己造成多大的伤害。在当今很多国人已经变异了的观念里，撒谎不再可耻，反而认为是一种智慧聪明，誓言不再神圣，反而成为谎言的道具。下面我讲一个家喻户晓的故事，说明毒誓的可怕。在春秋战国时期，孙膑和庞涓都是鬼谷子的学生，庞涓是师兄，孙膑是师弟，两人一同学艺。庞涓听说魏国招贤，向师父辞行，要下山建功立业，谋取富贵。临行前，庞涓和孙膑相约说，我若下山功成名就，一定派人来接你，共享荣华，如为此事乱箭穿心而死。两个人焚香为誓。庞涓下山后立了几次战功，被魏惠王拜为大将，但是他妒忌孙膑的才学，并不想接孙膑下山。后来魏惠王听说了孙膑的名声，迫于无奈，庞涓才把孙膑接到魏国。后来庞涓设计陷害孙膑，暗中诬告孙膑通敌谋反，使孙膑遭受了膑刑和荆刑，孙膑几乎成了一个废人。孙膑受刑后，庞涓还假惺惺地照顾孙膑，想诱使孙膑写出孙子兵法后再把他饿死。孙膑知道真相后，装疯卖傻，躲过了庞涓的毒手。后来孙膑被起使就到齐国辅佐田忌，被齐拜为军师。西元前353年，齐军采用孙膑围魏救赵之计，在桂林大败魏军，解了赵国之围。西元前341年，庞涓率魏军进攻韩国，韩国向齐国求救，孙膑率齐军进攻魏都大梁，解了韩国之围。当庞涓率魏军主力追击齐军时，孙膑在马陵设伏，庞涓中计被乱箭射死在一棵大树之下，应了自己的毒誓。在人类所有的誓言中，中共邪党的誓词是最毒的，他让你对着血旗宣誓，把一生献给党，为党的事业奋斗终身，不惜牺牲自己的一切。
当人在众神的指示之下，举着拳头对着血旗发这样的毒誓时，那就是真的把命交给了共产邪灵。常人不知道誓词的厉害，共产邪灵知道。他为什么要搞这么一个郑重的仪式？为什么让你宣誓？而且在邪党穷途末路之时，还要叫你重温誓词，重复宣誓。他就是通过这样的形式主宰人的生命，那不是简简单单随便说着玩的话，一发了誓就会起到实质的作用。在誓词的背后有着很可怕的因素，在邪党文化中崇拜牺牲，极力美化牺牲，把牺牲说得很崇高很神圣，像为有牺牲多壮志，光荣牺牲，为党和人民牺牲一切等等。什么是牺牲？牺牲就是祭品。在古代一些原始祭祀活动中，要杀生祭祀，那些牛羊等祭品就是牺牲。人一旦发了这样的毒誓，就把命交给他了，就成了共产邪灵的祭品了。他可以予取予夺，任意主宰。当天灭中共之时，就成了他的殉葬品了。很多人对天灭中共不理解，认为是无稽之谈。其实在东西方所有的宗教和预言中都谈到过人类大劫难的问题，大淘汰的方式就是大瘟疫。这已经不是什么天机，神已经完全揭示给了人，就看人相信不相信。而神首先消灭的物件就是共产邪灵，因为共产邪党反天反地反人类反宇宙，血债累累，犯下了滔天罪行。作为他的一个成员，一个分子，能不危险吗？难道不应该向神佛表明心机，宣布退出吗？共产邪党再厉害，他能够逃得过神佛的惩罚吗？大法弟子讲真相，劝三退，不是什么搞政治，那是神慈悲于人，给人一个选择未来的机会。希望大家珍惜，早日声明三退，为自己选择一个光明的未来。